感谢主，再次问候弟兄姊妹，在基督里面平安。耶稣爱你们，我也爱你。感谢主，上帝爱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我们也非常的感恩，因为在昨天呢，我们在这样的一个小石城庆祝华协的时候，我们的教会呢也第一次参加这种庆祝，也特别的献上了2首诗歌。我们知道这也是非常感谢上帝的事情，我们愿意把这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主。当然呢，我们也感谢我们所有弟兄姊妹的参与，感谢主赐给我们非常专业的指挥，非常好的司琴，让我们在主的里面同心合意的把荣耀归给我们的上帝。我们感谢主，我们来欢呼一下，感谢主。我们把荣耀归给上帝，我们也知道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为耶稣告诉我们说，让我们去干什么呢？去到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不是只是让别人来，而是让我们去，我们要走出去，我们要走到这个世界当中去，走到社会当中去，走到人群当中去，因为我们呢是上帝所使用的世界的光，我们是世界的盐，我们求主给我们力量，让圣灵来充满我们，我们就能够有神的荣耀彰显出来。也许这个盐呢没有办法改变已经坏的食物，但是它至少可以保证鲜的食物还仍然保鲜。所以我们要求主带领我们，让我们起到盐的作用。那光的作用就是光走到哪里就把黑暗驱散，所以求主也带领我们，让我们成为光，无论走到哪里都把主的光照耀在那里。真的是也是看到小石城的这些华人们非常的热爱生活，也很感恩啊。因为我们原来在奥克拉荷马的时候没有那么积极的这些华人们要组织那么好的活动，但是当我坐在那个座位席上的时候，我在想，我说我们坐在那里的时候我们要干什么？弟兄姊妹，当你坐在那里的时候，你有没有思想一个问题？有没有在神面前做一个祷告，求神来祝福这些人，祝福所有参加的人？我们有没有做一个祷告，求神来带领这么多的华人能够有机会认识主？我们知道，当然在他们当中，在这些人当中，可能有很多人已经是信主的人了，但是还有很多人不认识上帝。那么神要向我们信的人讨债的，神要问我们，你有没有起到这样的一个守望者的责任，为着这些百姓们，在城中的百姓来祷告？你有没有起到这样的一个守望者的责任，能够把主的福音分享给他们？所以呢，在我们的身上任重道远。当我们看到那样的一幅图画的时候，那么多人呢，那是真实的，不是图画了，就是那样的一个场景。愿那样的一个场景成为一幅图画，进入到我们的头脑当中，让我们每一次祈祷的时候都为着他们祝福，为他们来代祷。所以感谢主，所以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教会呢，在今年新的一年当中，我们说 breakthrough 要突破啊，我们也求主来带领我们，让我们做很多的突破性的侍奉，我们突破性的去为主传福音，突破性的走出我们自己个人那个狭窄的有限的思维，把我们自己的那个有限的5饼2鱼交在神的手中，让神怎么样拿起来祝福了，让我们成为一个更加能够荣耀主的器皿。所以感谢上帝啊，我们今天是在这个很特别的日子，那我们来敬拜我们的主。那今天我们呢，就是时间是很短，但是我们要有几件事情在同时今天的这个聚会当中进行。那我们也看到，就是今天呢，我们有崇拜的时候，我们有我们的姐妹要接受敬礼，那么我们还有一个圣餐礼。那我们看到呢，就是今天我们的题目是说，我们在基督里面3件重要的事情，非常重要的事情。那么也是实际上这个是福音的这个核心的部分。
那么我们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要看到，我们要回到这个以弗所书里面所讲到的这个基督里面的新生命，在耶稣基督里面，主怎么样给我们信的人一个新的生命。那么接下来的这个敬礼呢，实际上是什么呢？是对我们在主里面已经得到的这个新生命来为主做的这个见证。那我们呢说主餐啊，我们也有的中文是把它翻译成圣餐。那圣餐呢是怎么样的？是让我们知道我们信的人来领受这个主餐的时候，我们是怎么样让主的生命再一次来充满我们，来维系我们属灵生命上的成长。所以今天这3件事情都是我们信主的人，这个在我们这个福音当中，福音的最核心的3个部分。这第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在基督里面的新生命，也就是在以弗所书的第2章第1节到第10节里面所告诉我们的这个信息。那我们看到我们在前2周呢一直在讲以弗所书，那我们有讲到关于呢上帝在基督里面所赐给我们的各样天上的福分，就是在第1章当中。那我们在上周的时候也特别讲到，我们的教会，我们的弟兄姊妹需要在神面前做的祷告，就是2项很重要的祷告，一个是求神的圣灵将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求主开我们的什么心灵的眼睛，让我们真正的认识他啊。所以我们是上周有这样的一个信息，就是说教会真正需要的祷告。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在以弗所书第2章当中，它是让我们再一次思想我们在基督里面得到的这个新的生命。你看保罗他是当时呢坐在罗马的监狱当中，他思想天上的事情，他思想教会的事情，他思想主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所成就的巨大的工作和恩典。当他讲到这个第2章这个内容里面的时候，他就突然特别的来提醒教会的信徒，让他们知道一件事情，也是让今天的我们知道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他说第2节里面第2章第1节里面说你们死在过犯之中的，下面一个括号是说他叫你们活过来。实际上在原文当中说，他是先描述你死在过犯罪恶当中的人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然后接下来到第4节的时候是主的大能怎么样的让我们活过来。但是我们看到这个第1节就把这个主题概括出来了，他是说在描述了一个事情，一个陈述了一个事实。一个什么样的事实呢？就是说在信的人要经历死里复活的过程，经历从前我们是死的生命，但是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要有一个复活的生命在里面。他是在讲这个属灵意义上，我们在主里面每一个信他的人都要经历这样的一个从死到生的一个过程。那我们看到在圣经当中有讲到上帝大能的部分，尤其我们在查圣经约翰福音里面，耶稣他曾经叫拉撒路从死里面复活。那样的一个复活是一个什么复活？的确是一个身体的复活，是一个 physical 一个物质的复活啊。那我们看到拉撒路已经在坟墓当中4天了，为什么说要4天？因为4天就说明他不可能有生的过程了，不可能有生的可能了。那么在犹太的传统当中说，在3天之内，也许这个灵魂还有机会可以再回来，但是到了第4天，就是绝对在人看来是不可能的。可是在这个时候，那么耶稣在世上的这个神迹当中，一个最大的神迹就是说，耶稣使拉撒路从死里面复活。所以耶稣走到这个坟墓那里，那么耶稣呢就是怎么样吩咐拉撒路，让他从坟墓当中走出来啊。所以就是说拉撒路真的是他从这个坟墓里面走出来，说是经历了一个死里复生的一个过程。所以众人
看到了，专门为这个事情做见证。那么信的人因为这个神迹，他们相信了，他愿意被主得着，他愿意相信，他接受了耶稣的救恩。但是同时还有一些人怎么样，看到这样的一个神迹，他不信，他更加不信了。他们怎么样？他们来攻击耶稣，他们以这件事情为耶稣的把柄，要把耶稣这个钉在十字架上。但总之我们看到这个事情，就是拉撒路的复活是一个我们能看见的这个身体上的这个复活，从这个疾病和死亡当中出来的这样一个生命。但是呢，你就像我自己个人的这个生命当中，那我也经历到那个身体上的这个复活。当然我没有死了4天，没有啊，但只是我也在那个过程当中，在一天的下午，整个的一个下午的时间里面，也是经历了死里逃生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也常常分享我自己的见证的时候，我跟别人讲说，我在那个下午，那就是说有一种就是进入阴间的状态，所以你那个感觉就是说，整个这个人是处在一种抽搐的状态，有的可能医学上说是歇斯底里的一种状态，但是我自己没有感觉。我那个回想那段经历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头是在往墙上撞。那我们家里有几个人拉着我，拉不动啊，就是拉不过来。我们觉得这个人要怎么样头往墙上撞？但我自己的感觉是觉得整个那个村子里面那个邪恶的势力要把我这个人的灵魂从我这个躯壳里面拉出来，那么那是那样的一种力量啊。但是有一群弟兄姐妹，包括我爸爸妈妈、哥哥姐姐，他们一同跪在地上来祷告。那么这最后当然是神迹发生了。如果没有神迹的话，今天我就不站在这里了，我就可能就随之而去了。但是主呢，在我的身上所做的作为，所让我感受到的，就是他的那种巨大的能力在我们身上显明出来了。那是一种可能在身体上你能够感知到、能够感受到的，甚至你在那个时候你更加确定了一个事情，就是人的的确确有灵魂，而且你也更加确定一件事情，那个邪恶的势力也真真实实的存在。但是你更知道一件事情，说主有大能，主把你从死亡线上带出来了，使你死里复生啊。那么我们看到那是一个就是我们自己身体上能够有经历到的。但是保罗在这里面所讲的，他特别是强调了一个部分，就是在我们每一个信的人身上，我们都经历了这个过程。我们原来旧的生命是一种什么样的生命？接下来第2节到第3节里面就描述了，他说我们那种生命，那个时候他说那时就过去，我们不认识主的时候，那个时候怎么样？你们心中行事为人随从今世的风俗，那么顺服空中掌权者的手里，就是现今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我们从前也在他们中间放纵肉体的私欲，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的去行。然后呢，怎么样？和本为可怒之子和别人一样。当描述我们没有认识主那个状态的时候，他不是说我们病了，他说我们原来是死的。那么这个死当然不是身体上的死，是说我们的灵性上，我们没有认识主的时候，我们是处在一个死的状态，一个待的状态。那个死的状态是说明什么？说明隔绝的状态。那个死的状态是说明什么？说明我们和神之间没有关系的状态。和神之间的关系上，我们在灵性上是死的。我们在没有认识主的时候，我们被那个世界的神弄瞎了心眼，那我们心里面所想的是什么？是对神的不顺服。我们愿意去随从今世的风俗，我们想做什么我们就做什么，是不是？我们按照我们的愿望去行。那么有的就像有的人经常喊这个口号，我的人生我做主，那是不是？他说这个爱情由我来做主，我想爱谁我就爱谁，是吧？那么这是我的权利，我的选择，那我要怎么样就怎么样，我主宰我的命运，我的命运我做主。这是我们从前的生命。我们看到一个中间的生命是一种混乱的生命，是一种混乱的这样状态，是一种这个无序的状态，是一种就是我们随着自己私欲而行，好像似乎我们是受到一种所谓的圣经里面说的那种 spirit， 一种灵的控制。当然我们说
说哎，我这个精神很正常，头脑很正常，不是说你这个人完全被撒旦所捆绑，不是这样，而是这个撒旦邪恶的这个势力会影响人，会在这个不认识主的人的这个心里面来工作，让人拒绝真理，反对真理，让人强化他自己认为他自己对的事情。这是我们从前的一种状态，我们那种状态是与神为敌的状态，那种状态是神所不喜悦的状态。那么在那样的一种状态之下，可是今天怎么样呢？第4节里面说，主叫我们活过来，我们从一个方向，一个错谬的方向，往那个路走的方向，我们像上次查经的时候，往那条路走的方向上，他把我们带出来。然而怎么样？因为神的大爱和怜悯，让我们调转了脚步，我们被主的灵光照了，认识到我们从前的罪，认识到我们的无知，那我们愿意在它里面悔改，我们开始追求新的生命，我们开始有神的灵在我们里面工作，我们谦卑我们自己，我们敞开我们的心，我们说主啊，我要接受你进入到我的生命当中做主，让你在我的里面居首位，掌王权，让我的一生随着你的意思而行。好，我们调转了方向，我们的心思改变了，意念改变了，道路改变了，最后的结局肯定是也改变了，因为我们是要往神永恒的盼望、永恒的祝福里面去的。所以这是让我们知道，我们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每一个信的人都要经历这样的一个死里复生的过程，都要经历一个从前和现在的一个过程。但是我们现在可能在我们当中大多数人已经是 Christian， 已经是基督徒了，但是我们知道，我们有很多时候我们思想，我们从前可能我们从前是那样的一种状态，但今天我们是一个新的状态，我们更要做一个 follower， 基督的 follower。我们不仅仅是口上称我们自己是基督徒，而且我们要走主的路了，顺着主的方向而走了，就是要 follow 耶稣基督的脚踪而行。而且在这样的一个新生命的过程当中，我们已经信主，我们是神的儿女了，但在这个新生命的一个过程里面，还要不断的和旧的势力斗争，是不是啊？那个邪恶的这种软弱的生命，这种灰心的生命，这种罪的生命，还不断的要侵蚀我们，想把我们从现在的这个位置上怎么样拉下来，让我们回到从前。我们说我们要奉主的名拒绝从前的事情了，奉主的名拒绝这些随着我们的私意而做的事情，奉主的名拒绝按照那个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了，奉主的名我要顺服主的旨意和带领。所以我们看到是旧的生命到新的生命的转变，在新的生命的转变里，我们要感恩，我们要感谢主。我们看到了什么？神他的慈爱，他的慈爱和他的怜悯。所以你看到他怜悯的时候，看到他的慈爱的时候，这个圣经里头有很多的形容词。他说这个怜悯是丰盛的怜悯 ，rich mercy 啊。他的慈爱的时候，他说他的大爱 ，great love， 巨大的爱啊。所以我看到这些形容词的时候，就被这些形容词震动、震撼了。我说我们人的怜悯很有限，我说我人只能说再一再二，不能再三再四了。我对你忍无可忍了，我们不能再怜悯你了。那么就是对人的爱，我们也是很有限的。我说就是我们做不到，甚至我们说 sorry 对不起的时候，我们人做不到。但是你看到主的那个爱，他说他的 rich mercy， 那么丰盛、用不尽的那种怜悯，那种巨大的爱，那种圣爱，可以把我们怎么样？所有的在它里面的都融化。所以我们自己的那个部分，那个软弱的小的我们自己的那个有限的我，都被他的那个大爱所包围包裹了。所以我们说，我们感谢主慈爱的大爱和他丰盛的怜悯。我们也要知道说，在这一条路上，我们也特别是看到这个经文里面一直在让我们晓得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他不仅让我们复活，还要让我们坐在天上，
这一点很重要，因为我们大多数时候我们没有坐在天上。这是我们知道，我们信主，我们从前的这个生命当中被主复活的生命所充满，我们要经历一个主生命的复活，但是我们还要坐在天上。你看这个英文说的，这叫给你放一个位置，它很形象啊 ，be seated， 给你安了一个位置在天上。所以你看，就是这个形象的这一幕，让我常常想到说，主在天上给你安了一个位置。所以你呢，你的心，你此时此刻，你是不是和主同坐在天上的人？那么你的这个灵，你属灵的生命有没有被主所提升，被主所提起来？我是坐在天上的啊，那主的这个宝座在天上，我是坐在天上的。但同时呢，你要有信心，求主带领你怎么样，让主的天上的宝座怎么样拉下来，在我们的里面。所以我们今天我们还在世界之上，我们还活在这个有限、有死、有罪的这个世界里面，但我们的生命也不一样了，我们的状态不一样了，我们是与主同复活、同坐在天上的人了啊！所以你要想到你是坐在天上的，在天上是有你席位的人，所以你要想到你的尊荣，想到你在主里面所拥有的那个无比的盼望。感谢主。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在这里面，我们每一周所强调的这一件事情怎么样？他说再一次告诉我们的救恩是什么？你本乎恩因着信，本乎恩因着信，这是我们基督信仰的所有最关键的核心部分。本乎恩是什么？依靠恩典 ，by grace，by 在这里以后就是靠赖他，恩典是基础，主的恩典，主的救恩是基础，信是什么 ？Through faith， 信是道路，就是恩典是基础，信是道路。有主耶稣基督给我们做成的这个救恩，我们今天要不断的借着信心来支取，借着这条路，这个信是唯一的这个路，因为信是怎么样？我要叫我们因信以至于信，如经上所记，一人必因信得生，从信到信，这是一条路啊！所以有了恩典作为一个巨大的基础，作为一个巨大的后盾，那我们在信里面，我们通过信的这个路，就不断的支取在它里面的丰丰富富的供应啊！所以我们凭着信心来支取它的恩典，这就让我们看到这是一个基督徒新生命的一个表现，一个状况，让我们记住神这个丰盛的慈爱，让我们晓得我们是与主同佛同怎么样坐在什么天上，还让我们知道我们这个救恩是怎么样，本乎恩因着什么信，恩典是什么基础，信心是什么方法，是道路啊！信心是道路，恩典是基础，信心是道路。有了这个，你就有一个很坚强的信仰的根基，你就在这个基础上不断的靠着上帝来行在他的真理里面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第2章第1到第10节，这个以弗所书，当然它里头还有很多很多非常好的信息。那当我去思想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说，在这段信息里面的每一个词，每一句话，你都需要不断的去思想，不断的揣摩，不断的从中支取那丰盛的力量，去默想它，去揣摩，去默想它，去让这些话语深深的植入到你的生命当中，让我们真明白一个重生得救的人，你所经历的这个新生的过程是有主何等大的祝福和恩典。感谢主，只让我们看到的第一个，我们在基督里面获得的新生啊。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要做这个见证，我们再分享一下这个浸礼的见证。那么浸礼呢，是作为一个基督徒要为主做见证的一个事情，一个礼仪，一个神让我们来通过这样的一个浸礼来荣耀，来见证基督。那我们看到，其实我们的浸信会，我们特别知道
在圣经里面所说的这个每一次提到浸礼的时候 ，baptism 就是 baptist， 那么在希腊文里面都baptizo， 就是它实际上希腊文里面的那个词，英文的翻译是从希腊文那里来 ，baptizo， 那个 baptizo 就是说，他每一次提到这个浸礼的时候，它其实都是 to dip。To immerse 就是什么意思？要进到里面去，要进到水里面啊，要全身进到里面来为主做这样的一个见证。那么就是当然也有一些教会有不同的形式，但我们基因会特别知道这个圣经里面就圣经里面的这个 biblical 的这个 teaching 里头。它是告诉我们，让我们全身浸到里面。但浸礼不是说，不是浸礼能救你，谁能救你？耶稣基督救你是吧？耶稣的救恩已经实现了，这个救恩能够拯救你，你信靠他，他能够得到拯救。但是这个浸礼是见证，那我们要通过这样的一个浸礼来为主做那美好的见证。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我们通过全身浸到水里面，可以更好的展现出这幅图画来。一幅什么样的图画呢？一幅死里复生的图画。那么死里复生的图画就是说，当我们呢就是全身浸到里面的时候，我们说我要让我们的旧人怎么样？与主同死，还要怎么样？同埋葬，要 bury。然后呢，出来的时候要怎么样？同复活。所以在这个浸礼池的这一个过程里头，实际上在演绎着每一个人得救恩的最浓缩的那个部分。所以他把这个最主要的核心部分，就是耶稣为我们死、为我们复活的这个过程，通过我们凭着信心谦卑在主的里面踏入水里的时候，我们表达出来，我们愿意来顺服主，愿意来听上帝的这个安排，愿意走主的道路的这样一个谦卑的心态。那我也很感谢主，今天我们的朋友姐妹要受浸礼。那我们知道每一个灵魂在主面前都是极其宝贵的。圣经里面怎么说？当有一个灵魂要归向主的时候，天上的什么使者都要一同的欢呼啊！我们欢呼，我们赞美主，我们为着这样的一个灵魂而感谢主。因为当他做这样的一个浸礼的时候，他实际上是做出了一个宣告，一个什么样的宣告？这个宣告对上帝说：“上帝，我属于你了，我今天已经是接着我浸礼交给你了。”那么他同时也在宣告什么？对世人宣告：“我是主的门徒了，我一举一动、一言一行，要让耶稣来带领我，让我能够荣耀主。”那么同时也是对什么？地狱，对这个黑暗的势力也做了一个宣告：我和这个黑暗的势力怎么样？彻底的一刀两断了，和他没有关系了啊！所以这是非常美好的。每一个愿意来跟随主的人，都应该借着浸礼来表达你的顺服、你的谦卑、你的跟随。那我们知道，这是主他愿意让我们去学习的这个功课。那我们看到主耶稣基督在世上，他也受了礼，受了浸礼。耶稣他没有罪啊，他不需要用这个浸礼来表达他不需要像我们似的，我们需要认罪，需要求主来洁净洗净我们的罪。但耶稣说，就是我为什么要受浸礼？我为什么要受这个礼？那么就是约翰说，我不应该给你受这个洗呀，因为你呢，你应该给我受才对。但耶稣说，我们理当这样尽诸般的义，这是一个礼，这是要尽义，就要完成神的公义的一个部分，这一个过程，我要走的这个路啊。所以感谢主，今天如果我们当中已经有信耶稣的人了，那你还没有受浸礼，我鼓励你，因为这的确是好的无比的，鼓励你大胆的凭着信心说，我从今天开始我就决定我要这个受浸礼，因为没有什么嘛，我要信主嘛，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我要为主做见证，我愿意。你要真心相信，你知道他的美善，有什么不愿意的呢？我们真的都愿意 ，I'm willing， 我非常非常的愿意啊！所以我不一定是一个多么勇敢的基督徒，但我一定是一个愿意顺服主的基督徒。那有人说，再等一等吧，我再等一等吧。你记得千万不要等，因为呢，你等的时间越长，你就越
越难于要借着敬礼来顺服基督。就是拖延实际上是一种罪啊，因为越是拖延，我们的人的心往往会变得越来越刚硬啊。因此我们要凭着信心在主面前来做这样的一个敬礼，来为主做那美好的见证。感谢主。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第3个，就是我们的主餐。我们看到呢，就是我们来到主的面前，我们每一次，我们的教会的传统是3个月一次要有主餐。那主餐呢，是主耶稣基督他所亲自设立的。当然有很多的教会呢对主餐会有不同的理解。那天主教就认为这些饼和杯真的变成了主的身体、主的血。但是我们新教徒，我们浸义会呢，我们更强调，当我们举行圣餐的时候、主餐的时候，我们是来纪念主耶稣基督为我们流血、为我们舍命。但是我个人更相信，在我们举行圣餐的时候、举行主餐的时候，实际上是有主的灵在特别的与我们同在的，希望让我们通过这个我们接受主的这个圣餐，来表达主的生命要进到我们的里面，它要充满在我们的里面。所以我们用的这个饼是无酵的饼，那么这个无酵的饼是来代表耶稣基督的身体。这个饼呢，无酵是表明耶稣的身体是无罪的身体，那他无罪的身体为我们而上了十字架，来担当我们的过犯，担当我们的不义。那我们用的这个葡萄汁是象征着耶稣基督所为我们流的宝血，因为我们相信他的血能洗净我们一切的罪。那我们每一次领受的时候，我们 take it， 我们说用它的时候，就代表我接受它，我让它的生命来充满在我的生命里面，让它的祝福来祝福我，让它的这个力量来浇灌在我里头。因为我知道我需要它，因为我知道我在灵性上，我有的时候会时常软弱，因为我知道我很需要主耶稣基督用他的这个生命来充满我的时候，我才能有力量继续的往前走。我们省察我们过去的几个月当中，我们人生所经历的事情，我们的生活当中所经历的各种各样的事情，我想呢，可能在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当中，我们都是不一定是那么一帆风顺的，可能有一些软弱的时候，甚至有伤心难过的时候，甚至有心灵当中非常脆弱的那个部分。那么也有很多时候，我们有很多事情我们不明白，我们不理解，而主啊，为什么？但是此时此刻，当我们来到主的面前要领受主餐的时候，我们是带着一个信心来的。我们和主说：主啊，我要让今天成为我再一次和你立约的日子，把我从前对主的爱能够如火挑旺起来，把我最初的时候我说主啊，我愿意来信靠你的那个信心，再重新活化在我们的生命里头。然后我们跟主说：主啊，我爱你，我愿意让你来洁净我，来洗涤我的污秽，来充满我。所以我们在领受主餐的时候，我们是带着一个非常感恩的心，但同时也是带着一个谦卑省察的心，在神面前省察我们自己，思想我们是否对神有亏欠，对人有亏欠，甚至对我们自己有亏欠的地方，求主来赦免我们，来光照我们，洁净我们。感谢主，愿他的灵来大大的充满在我们里面。以祈祷的心在神面前来谦卑，来顺服他。感谢主，我们先安静一下，安静的在神面前做一个感恩的祷告，安静的省察我们自己在过去的
这几个月当中，主要在过去这段时间里面，有哪些亏欠主的地方？求主再次来洁净我们。主告诉我们说，他的肉真是可吃的，他的血真是可喝的。因为我们吃了主的肉，喝了主的血，就有生命在我们里面。